奶奶，狗子一大早要叼鞋子就要起床啦啊！过来，去，来来来，哎呀，哎呀，大白这么乖呀、啊、哈，干嘛懵啦？今天是大白生日了哟，大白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，大白！啊哈。有点懵啊，反正这就完了吗？结束了。来给鞋子玩，哎呦呦呦，给你做好吃的，要不要？嗯，做好吃的。来，先给你个磨牙棒啊！哎呦呦呦，哎呦，丢了就走，这家伙。哇，看看外面。啊，我们昨天把车开到了南山，这边晚上睡觉。还是挺凉的、哦、早上虽然出太阳也挺凉的，采暖的开起来了。这南山这地方真的是挺冷的啊、哦、南山舒服的话应该是在年中五月以后吧，是吧、啊、要比其他地方要热的话也要慢个一个月。嗯，但晚上睡觉挺舒服的。嗯，现在睡有点冷啊。冷啊，等到五月份可能夏天舒服一点哦。对，夏天更舒服。大白，把鞋子抱那里更好呀，还要不要？吃完就这样啦。来吧。啊，来给大白煮大鸡腿哦。来，呦呦呦呦呦，伸伸懒腰。今天准备给大白煮个超大鸡腿啊。大鸡腿。它其实不是一个鸡腿，它是属于半只鸡。半只鸡。嗯、给它解冻一下吧，给它解冻一下。嗯。哎呀。来，煮给大白吃。来，那。今天你最大，来来来啊、哦！都是你的，都是你的啊！哦、我觉得吃啥就是太多的零食啊，不如给他自己煮点东西哈。嗯，我们用这个锅煮个早饭，煮个粥啊、哦，它是容易溢出来啊。锅的方面是方便，但是老是溢出来东西，这个就火不好控制、啊。不知道。来，咱给你泡杯蜂蜜水哈。这是那个固体的蜂蜜啊。晶体的。晶体的，尝一尝那个蜂蜜。这晶体的，哇，这跟那个啥？我没有只喝过这种哦。嗯，那看起来也不错的样子哈。嗯，尝一尝看看啊。一勺应该差不多了吧？温水哦。嗯，温水温水。哎呦，大白你干嘛呀？嗯，哎呦开心的啊！那，哎呦你看到你看到，带你去玩。嗯。哈哈哈。嗯，不是特别甜。我感觉喝点那点有点跟小蜜蜂的味儿一样的。嗯，感觉好浓哦。感觉浓吗？嗯，每天早上起来喝点蜂蜜水可以哈。嗯，好久没有喝了。嗯、哎，抓到一只小狗躲到这里来啦啊，耶、yeah, 来带你到外面去玩。嗯、啊、去跑一跑这小狗子。我们烫点青菜做早饭，这个给大白烫了，啊，是不是也是半只鸡？还有那个边边上屁股也在呢、啊。这个大鸡腿，哦，鸡腿煮胡萝卜，我天哪，放不下了这个，啊，感觉这一只鸡啊，反正这个一下子就把我们锅给占满了。喂，给大白。丢个球给他跑一跑，好吧，来，你看今天外面天气还可以哦，上面的雪还没有化，小白去吧，早上晒晒太阳，嗯，过来，这南山的天气还是挺舒服的，其他地方都在过夏天了，这边感觉还在过春天，我还要穿长袖呢。过来，过来，大白，跑一跑，跑一跑，回去吃饭啦。大白，快回去吃鸡腿啦，吃鸡腿啦，快走，等一下没有了，等一下被偷吃了，快走，快走，等一下被偷吃了，鸡腿被偷吃了。哎呦啊，来给你买的吃的到了，哎呦开心吗？来，哎呦，哎呦哎呦，
哎呀，你看到，应该让阿白开箱的是吧，阿白哥？自己玩去吗？自己玩去。哎呀，要不要再住啊？要不要再住啊？哎呀，你看他开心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球也不要了。哈哈，还带着呢。哦，这一个临时大礼包。嗯。等着上去了，你看到？你看到？你看到？那上去，上去，上去！好哟，快躲起来！啊，这大白的生日餐弄好了，大鸡腿。嗯，给它晾一晾吧，哈。晾一晾，正好放在盘子晾一晾。放了点面条给它，这个盘那么小。盘不太小。大鸡香腿。只要能装得下就行。嗯，晾一晾。来，煮了点面条。那其他的就放那里啊。嗯。其他的放碗里。嗯。晾一晾吧，哈。嗯。大白生日面条啊，生日面啊，大白，哎，眼高高的看着呢。胡萝卜，真的吗？哎呦，寿星登场啦！坐下，坐下，哎呀，好，这是给你买的吃的。哎，小亮不？来，咚咚咚咚咚，来，全部给你了。还吃哪个？你吃吧。大白哥，等我先吃饭吧。大白哥感觉有点忽悠我呀。他现在眼勾勾里，眼里就只有这个鸡腿。来，给狗子上菜。啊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能吃。哦，加点狗粮吧。啊，还有这个充当蛋糕了。啊，大白。仪式感得要有一点嘛，是不是？仪式感，那我的蜡烛呢？啊，嗯。别放了一排喽。等等嘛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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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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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等一下啊，不着急啊，还是喝口水都流了，倒点狗粮，嗯，哎呀，哎呀，来，来，啊，这还一包是吧？这零食，这么多零食，嗯，又大一岁了，大白，嗯，其实不太想给大白过生日的，一过一岁又老一岁了是吧？对啊，尤其是。哎，一两岁什么几岁无所谓啊，现在七岁了，到中年了的。阿白七岁了，阿白你要活到打破吉尼斯纪录好不好？你要活到七十岁。啊，人家十五岁，你要活到三十岁。嗯，最少三十岁哦。哎，狗子笑了，你看他，阿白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，大白。这个插这里有点那个，有点仪式感吧哈。你看他想吃也吃啥。口水都流了一条，你吃吧吃吧。哎呦，你先吃什么呀？不先吃蛋糕啊？你要先吃生日面，看到没有？啊、嗯哦，先吃生日面。阿、啊、爸喜欢吃面条哎。嗯嗯，啊、哦，先吃长寿面是吧？阿爸，长长寿寿啊、哦。嗯，一吃就活到九十九。嗯，哎，来，这吃的。哎呀哎呀，这狗子这么搞笑的，你不先吃鸡腿吗？那我拿那个鸡腿吃喽、嗯。哎，慢点吃啊，没人跟你抢啊。那往后过是不是给你过瘦了呀？过瘦了。到多少岁给大白过瘦啊？嗯。大白如果说，大白到十五岁以后啊，嗯，每活一年就是都是过大寿。过大寿。嗯。哎。所以说，你看这种生日吧，哎，过一年少一年。不想给他过生日，平时吃好喝好就行了，怎么是不是？哎呀，这鸽子，哎呀哎呀，吃的干干净净哦，一盆一盆的来啊。嗯。你看第二盆。第二个吃什么？这个插这里真的很可能像蜡烛哦。哎呦，再来这个啊，好吃的留到最后哦。你看这狗子哦。慢点吃，慢点吃，慢点吃，哎。慢点吃，慢点吃。哦哦，先吃个蛋糕是吧？嗯，这奶香味足。嗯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。哎，你看他这个不要嘞。他说：“大白，这是蜡烛。”不是，这个硬邦邦的，这要慢慢嚼。别、哎，先放那里，先放那里，看到。还有哪个阿白？这鸡腿看不见吗？他是不是有些？不吃了。没了吗？他是不是以为这个是假的呀？你吃啊，没有没有，让你不吃啊！啊，拿给你，拿给你，拿给你！哎呦，怎么有点懵？啊，真的把好吃的留到最后哦。嗯。小心别吃到骨头了，下面那个骨头。
小心小心小心。哎呀，啊，小口点吃啊，哦。都是你的，都是你的，不着急不着急了。他也不会咬到我的手的。哎，这个人那么好玩啊，留最好吃的，哎，留到最后。骨头咱不吃啊，嗯，他们有的是肉啊，有肉不吃骨头啊。哎呦，哎呀，香啊，来，看他吃我都流口水了。哎呦，嗯，还专门服侍他吃。今天最大，反正我是老大。哎呀哎呀，哎呀哎呀。哎呀，都吃完了！哎，你看，你看，都吃完了，才把这一根拿着。哎，这一根他知道要慢慢的啃，拿去慢慢吃。你都吃饱了，留着。嗯，喝点水。嗯，来来来，喝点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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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知道我还有一点给他剥开呢。嗯，大白吃饱了，给他出来溜达溜达。今天天气还真不错啊，特别的蓝天白云啊。看，啊，这边好多人在放风筝。啊，好多人在那边放风筝啊！这里应该是属于山头嘛，有风哈。嗯。那小心点，不要草地上那个站的东西太烦了。这边在这边也是一个观景台啊，也是一个观景台。啊，看一下这个蓝天，特别的蓝。已经快了嘛，山上已经差不多了。比之前好多了。之前我们看南山那个院子啊，它那个。主人家呢，他是在市里面上班啊，他说周末是有时间回南山的啊，周末回南山呢可以啊跟我们聊一下哈，那也行，那我们就在这边先在南山这边再转悠一下。我觉得我们其实理想中的话，就在一个草原上有这样一栋房子，耶，这栋房子就不错，小木屋一样的。南山这个气温呢要比城里面呢要低个好几度啊，好多度。它像那种花呀，像山下的花呀，很多地方花都开了，但是在这个南山这里呢，这个应该也是花哈，应该要到五月份五六月份才开吧，到时候呢这边草原加上花呢也是很漂亮的。啊，对面雪山啊，那个就是那个滑雪场，雪还没化。这边到处都是草地哈。对，到处草地加上花的话也是挺漂亮的。看到没，今天这个心情不错呀，啊，心情不错，晚上我们再吃点其他的啊。狗子现在一天不能吃太多，啊，撑到就不好了。嗯，开车出来转一转这个南山啊，看一看。上次我们是冬天时候嘛，现在已经是春天了。春天了，你要再过夏天，这边过春天，那花还没开呢。再等一个月。看一看，再多转一转这边，多了解了解啊。这边还有个房车露营小镇，它里面放了好多拖挂可以住的。应该不是给房车停的，是给它不是它不是房车营地，嗯，是给人家露营小镇，给人家露营的，拖挂露营的。你这没理解的意思啊。他那个露营小镇，他是自己弄点那个房车拖挂过来，是然后给人家住的这样，那都是营地拖挂啊，让人家过来住，也可以在里面露营啊，就在里面露营，在里面住的，不是给外面房车，不是给外面房车进来的，这不一样，要不然他就直接写房车营地了。啊，这边就是镇上了吧？啊，这个板房沟它的这个就是像那种开店的这个数量啊，是吧？是要比那个雪溪沟呢，这个门面要多一些的，但是雪溪沟农家乐特别多。嗯，这两边全是吃饭的店。嗯，在这个板房沟的镇上啊，卖点东西。不是旅游的旺季啊，镇上呢就是人呢没有说特别多吧。等到夏天五一过后，估计这边就停满了车子了。我们呢在这个镇上，啊，买点东西。看一下这个板房沟镇上这个物价哈，正好买点菜嘛哈，给车里水果啊，蔬菜水果什么都可以放一点。这边也还是挺方便的，什么都有。嗯，这边就说大菜场的话，估计要等到人多的时候菜场才开，像平时就是一些小的一种就蔬菜水果店。啊，买一点。其实什么都有。蔬菜，黄瓜，这给您先拿那两个吧。可以可以，吃什么？咦，还脆皮肠。那黄瓜怎么卖的？五
五块啊。嗯，也跟买些吧，市里价格差不多啊、哦。嗯，那两根，吃完再买。嗯，土豆要不要多买一点？土豆还有。土豆、胡萝卜。这是什么？米粉，看到没有？炒米粉，加那个米粉。番茄放的好久了。黄萝卜。黄萝卜要吗？看一下。黄萝卜怎么卖，老板？三块。三块啊。嗯。再拿两根。拿两根吧。嗯。这黄萝卜和那比上面还便宜。反正买了点东西啊，才就11块钱。啊，这里的物价说实话比那个，这里的物价呀、啊，比那个啥，这里还要便宜的样子啊。对。贵啊。也不贵，也不贵。啊。前面还有各种那个牛羊肉的店呢，也比较多。肉也要买吗？肉现在不用买吧。啊。人家说明南山的肉还不错呢，说实话。本地养的。本地养的是吧？啊，那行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南山这边呢，就是说你要是买菜呀、买什么东西呀，其实并不贵啊，并不贵。新鲜的牛奶，姐姐。嗯。到山上，新鲜的牛奶，每天都可以喝新鲜的。嗯、他们有卖那种马奶啊、羊奶、牛奶都有。有骆驼奶。对，还有骆驼奶，啥奶都有啊。所以说在南山这边啊，就是说这，所以说呢，在南山这边啊，其实生活上的话，还挺方便的啊、哦，还挺方便的。不像那种就纯大山里面那种感觉啊。嗯。这让我想起了，就是这个南山呢、啊，和内地的庐山嘛，就是很像。南山乌鲁木齐县就在山上的很大的一个县城，庐山也是吧哈？对。庐山它是镇子吧？它好像都是避暑的哦。对，这是避暑胜地。嗯。